凝血鱼组玫瑰花酱。陆龟毛，你这个玫瑰花确实是新鲜。我不喜欢陆龟毛这个称呼。啊？换一个。换一。靖哥哥。这个听上去虽然有点过于亲切，勉强我还是可以接受的。靖哥哥，这么不要脸！凝水鱼佐玫瑰花酱，600块；橄榄油烤菌菇配温泉蛋，300块。还有一个就是鲜。你尝尝，小女孩爱吃的东西，我不感兴趣。我自己做的。那这样的话，我就只有自己吃了。酸甜适中，刚刚好。既然你做都做了，不能让你白费力气，勉强尝一个吧。怎么样？哦，糖皮太硬，山楂太酸，味道非常一般。哎，干嘛？过来，什么？你嘴角有块糖皮，那边。哎，我帮你，我帮你。我的意思就是说，你现在很被动，你需要被动变主动。等一下，别动。你头发上也沾了点糖。别动，你看不见，要不然弄得哪儿都是。别动。你可能刚才做的时候太不小心了，后面还有。我还有碗没有洗。
对不起，刚才我睡着了，所以不好意思。我也不是故意的，我刚刚看你睡着了，睡得挺香的，挺可爱的，然后我就想给你盖个毯子，没想到被毯子绊倒了。那不早了，我先走了。哦，好。啊，你的衣服。谢谢。明天见。明天见。Keep on thinking about you. You're beyond a metaphor since I saw you smelling at me. 小鹿龟毛。Baby, I'm just falling. 好可爱啊！鹿龟毛，你快来看。哦，小鹿龟毛头伸出来了。能不能换个名字？鹿小龟毛，鹿小龟毛，再换一个。金哥哥。哎呦呦呦，嘚瑟了啊！金哥哥，金哥哥。That's how I see. That's how it's supposed to be. People come and go, but I won't stop loving